各位朋友大家好哈，我是吴宗诚。现在是进入这个今天的节气是霜降哈，就是秋天的最后一个节气哈，已经进入深秋了。如果在中国大陆，现在有些地方还下雪了哈，那我们这个台湾是亚热带地区，所以还没有下雪，但是到了黄昏时候，天气就开始气温就下降，然后就开始有风，就很有那种那个秋高气爽的感觉。来，我们今天跟各位介绍一篇文章哈，是欧阳修写的，叫《秋声赋》哈。我想这篇文章可能在高中或者大学的那个国文课本里面可能有收纳啊，如果没有收纳也没有关系啊。欧阳修毕竟是一个文笔非常的洗练的人哈，他在讲这个《秋声赋》，这就是简单讲就是他在秋天的时候的一种感触哈，也就是这个时候。这个霜降这个时候你来读秋声赋你就特别有感觉哈。来，我虽然是这个是文言的哈，虽然是它是文言，但我中间穿插一点点直接注释哈，我不用全部用白话注释，因为要欣赏文言文的优美哈。好，现在我们开始秋声赋哈。欧阳子就是欧阳修自称哈，在晚上在读书的时候听到有声音从西南方过来哈，他肃然而听之，他就竖起耳朵来听啊，就是说哎呀奇怪啊，他刚开始听到那个淅淅沥沥的声音，然后再以萧飒哈，常形容风的声音就是萧飒，秀飒秀飒，萧飒萧飒就是这样来的哈，不是姓萧名飒哈，萧飒就是风声的意思哈。突然像奔腾如何澎湃啊，奔腾而且澎湃汹涌，如那个波涛夜惊哈，在晚上听到那个波涛的声音哈，如果你在船上，你就特别有感受啊。风雨骤至哈，其处于物啊，这个风雨突然来了，那个声音好像风雨突然来，叮叮叮叮叮打到你的铁皮屋顶上，就会有叮叮咚咚的声音嘛啊，铮铮铮铮，金铁皆鸣啊，如赴敌之兵啊，衔枚疾走，不闻号令，但闻人马之行声哈、啊。那这种外面的户外那个声音哈、啊，好像有千军万马经过哈、啊，有很多部队在经过，大家。只是那些人没有出声，因为他们衔枚疾走。各位对衔枚疾走有兴趣的话，我还有一集专门在讲衔枚疾走，啊，那个因为你那个声音哈，有些东西会落下来，比如说有些的果实啊掉到屋顶上，噔噔大大噔噔大大的哈、啊，然后那还有一些是树叶啊，等等等哈、啊，他们好像这个发出来是金属声音哈、啊。就好像说有一大队部队哈、啊，正在开拔去征战，那所有的军人全部都衔枚疾，而且急行军。那另外就是哈、啊，因为没有听到号令嘛，没有听到哒哒滴哒哒或者什么的哈、啊，所以只听到好像觉得人声杂踏哈、啊，就人马杂踏的感觉，咔咔咔咔咔咔，好像这个有大部队经过哈、啊。然后这个欧阳修就跟他的那个书童讲说：“这什么声音啊？你出去帮我看看。”于是他那个书童就出去了，出去之后看完之后，回来报告说哈，星月皎洁哈，明和在天，似无人声，声在树间，就是说外面什么都没有，只有明月当空哈，当空照，啊，四下没有人的声音，只有这些声音都传自那个树林里面来。其实你读到这里哈，我建议各位哈，这个注意听一下，如果你家附近有菩提树的话。那晚上那个风哈、啊，一直到冬天啊，那个有风的时候，那个菩提树的叶互相这样子啪啪啪啪啪这样拍打的声音哈、啊，那个声音非常的大，非常的大，好像一万个人在鼓掌一样。所以那个在佛经里面常常会讲到这个，因为菩提树是据说是从印度传过来的这个树种啊，菩提树的那个树叶哈、啊。在秋天到冬天这个时候，你如果晚上你到那边去看哈，它不断像真的波涛汹涌一样，风一来就啪啪啪啪，互相树叶互相击打。实际上，这个《秋声赋》里面，欧阳修他那边可能没有菩提树，但是他听到的那个声音，也就是这些树叶相击的声音啊，树叶的声音，风只会发出咻咻咻的这种声音哈，而且必须要有一个要有音箱才有这个声音。于是乎，欧阳修就开始自己就开始发表言论了。他说：“亦兮悲哉，此秋声也，胡为而来哉？盖天盖夫，秋之为壮也，其色惨淡，烟飞云炼，
其荣清明，天高日精，其气秉烈，贬人击鼓，其意萧条，山川极辽，其为生也，凄凄切切，呼号奋发，风草绿乳而增茂，佳木葱茏而可悦也，草拂之而色变，就是从绿变黄，木招之而叶脱，就是落叶啊，其所摧败零落者，乃其遗弃之余烈，也就是夏季已经过了啊，到了秋天之后，它现在就最剩下的就是这个剩下的这个一年的节气里面的那些余气哈，然后要把这些树叶啦、啊、这些木头这个叶子啊，还有草变黄这些哈。刚刚讲的说，因为秋天哈、啊，秋天在那个欧阳修继续说，拂秋行官也，余时为阴，又兵相也，啊。就是说这个秋天哈、啊，它是一个行杀的一个时期啊。那古代的人犯了死刑案子啊，他不是马上拖出去就杀掉，而是要等待秋天，因为春天、夏天都是那个万物生长的时间，春天开始发芽，夏季开始成长，到了秋天才是开始肃杀的日子。所以古代的人要出兵的时候，不在春夏，也不在冬，冬天太冷，在秋天。还有古代的那个犯人的行刑也是在秋天，就是叫秋决，啊，以前台湾还有一个电影叫《秋决》，就在讲这个秋天来行刑啊，这个死刑犯就拖出去斩的时候是在秋天，所以呢，还有那个部队要征战别国的时候都是在秋天发兵啊，因为秋天的时候是秋收的时候，秋收之后就不会扰民，可能他认为说战争可能很快就结束。啊，不会过到冬天啊，可能在这个秋季里面啊就可以结束。实际上哈、啊，那个二次大战打了四年哈、啊，一二次大战都各打四年哈、啊，所以那我们对日抗战有八年，那个、这个都是在打，那个时候就要停止生产，这个损失很庞大哈、啊。他说秋天就像那个我们的古代的六官中间的刑官啊，就是专刑官就是什么司寇是做什么东西呢？所谓司寇的意思就是他有，就是有盗贼的时候，他要去那个缉捕，还有要出兵，都是属于司寇这些人来做。还有就是民间的纠纷也是由司寇啊，就大理寺这些人都是属于司寇这个下面，他是刑官啊。在这个以这个天时来讲，他算是阴的啊，秋天算阴啊，那他又是一个这个征战的一个征兆。我刚刚讲过啊，秋天是出兵打仗的时机，也是杀人的时机。那在五行里面它属于金哈，我们讲到说那个秋天哈，我们讲金风送爽，丹桂飘香。我曾经讲中秋节的时候，金风送爽的金字就是什么，就是金秋啊。我们秋天为什么跟金有关系，那是因为跟五行有关系哈。五行有这个木火土金水啊，然后又跟那个这个跟人的这个内脏也有关系啊，所以它有很多种，还有跟方位哈、啊。木火土金水的顺序是东南中央跟西北啊，四时就是春夏季夏，还有秋冬。那还有跟五音哈、啊，就是我们中国的五声音阶哈、啊，就叫做爵职工商羽啊，它是这样子来的顺序啊。那还有五色哈，五色就刚才木火土金水的顺序是青赤黄白黑啊。那这个五行啊，害人不浅啊。还有一个五脏啊，就是肝心脾肺肾，也就是青赤黄白黑哈、啊。如果这样，如果你学过中医，你大概知道五行的话，就是都在这样照套啊。这五行就害人不浅啊。那个在五行里面它属于金啊，是为天地之义气啊，常以肃杀而为心。天之于物啊，春生秋实啊，春天就是生长的季节，就是发芽的季节，但是到秋天就是所谓这个春华秋实嘛啊，春天开花，然后秋天就结果啊。故其在音乐里面叫做商音啊，就是工商角徵羽的那个商人的商啊，五声音阶，它主西方之音啊。那个夷则是十二平音乐里面的中国音乐里面的十二平均律里面的
黄钟大吕中间有一个叫做夷则啊，它有十二个音阶哈，十二平均律，有很多中国人说是十二平均律是中国人先发明，然后传到西方的乐理才开始有十二平均律，不然就是中国的宫商角徵羽是五声音阶，那西洋的是七声音阶，哆来咪发嗦来西哆啊，七声音阶，可是十二平均律就把那个半音又加了进去了，所以就变成十二平均律啊。但是这个十二平均律现在有科学的算法，那但是中国古代是用什么？用一个竹子啊，用个竹子来截断以后，按照它那个标准的那个内径之后，然后做了不同长度，标准长度，然后就什么，就像箫那样子啊，做一个吹口来这样吹，用那个来定音，就是现在我们是用那个电子定音器啊，调音器，古代没有，它的定音就是用那个东西的，所有的乐器啊，全部用那个来定音。啊，就像我们拉胡琴有那个哨子一样，哦音音哦哦音音哦啊，这个哆嗦哆嗦这个哈，就是用那样定音。以前的古代的十二平均律是用管子，就是黄钟大吕全都是用管子，就是竹管，啊，其中有一个管子叫做夷则，啊，夷则就是七月之律啊，这个七月是指的农历的啊，就是宫商角徵羽的那个商音哈，啊，它就是跟那个受伤的伤是相通的。伤者伤也，物既老而悲伤啊，老东西老了以后，自然就会悲伤嘛，悲秋嘛哈。所以我们常常讲，秋天是一个令人感伤，多愁的时节。夷这个意思就是什么？那个诸夷九族啊，夷就是那个这个东夷的夷啊，就是这个南蛮、北狄、东夷、西戎，这个夷哈。就是鹿也，就杀戮的鹿啊，所以物过剩而当杀，也是东西太多了之后就要伤，所以很多人哈，很多的那个这些战争学家啊，非常的这个非常冷血的说哈，只要有经济通货膨胀，只要有经济的那个大难啊，比如说失业率很高等的话，可能要用一场战争啊，要死伤一些人之后，这个经济才会改善，因为你要做非常的破坏之后才有非常之建设，有非常之建设之后才会有财源滚进，经济才会发展，这是经济学家跟那些战争学家他们的想法啊。来，最后那个欧阳修又讲：嗟乎，草木无情啊，有时飘零，人为动物，为物之灵啊，就是万物之灵哈。百忧感其心，万事劳其形，有动于中，必摇其筋。也就是说，我们要受到感动，就是因为我们从外界的那个声光化电使得我们感动于心之后，我们才就会有动作。就像我们听到一个音乐，哎，觉得这个音乐很美妙，我们就开始手舞足蹈，这就是受到感知之后动，感动也者是这样子一个意思啊。而况失其力之所不及，忧其志之所不能，疑其卧然单者为槁木。夷然黑者为猩猩啊，猩猩就是指的那个由黑变白哈，就像我们的头发原来是黑的，开始有星星点点的，这叫猩猩啊。古人的这个认为这个头发这样，像我们这种叫所谓的那个叫做参白，在黑发里面掺的白发，古人呢认为叫猩猩啊，这个形容的不一样啊。奈何以非金石之质而与草木争荣？念谁为之抢贼，亦何恨乎秋生啊？那就因为人要硬要跟这个天来斗的话，你当然斗不过他，你要顺天应时嘛，所以顺天行道嘛啊，替天行道，代天行道，顺天行道啊，这个中国人文字游戏就这样。所以秋天已经到了，一个是秋杀的一个时机啊，这个肃杀的一个时节。所以你应该要顺应天时，以尽地利，最后达到人和。他说：“那我们身体又不是那个铁石所造啊，所以我们也还想要跟草木来争荣吗？那等于这是你自己强害你自己哈，所以何恨乎秋生？你何必去对那个秋生啊这种肃杀的感觉，这种树叶哗啦哗啦的，你觉得好像是有兵马空总的样子啊？”那些东西都是庸人自扰。
那他这个这是欧阳修他写的《秋声赋》里面啊。那最后他在结尾上讲说，童子莫对啊，因为童子已经在那边打瞌睡了，童子没读什么书嘛，只是半读而已。那所以在那个他那个书童子在那边打瞌睡了，啊。但闻四壁哈、啊、虫声唧唧，我曾经讲过，这个秋天里面还有虫声在叫，尤其是晚上还在叫的，只有四大男高音嘛，四个雄性的这个昆虫，就是蟋蟀、蝗虫，还有一个螽斯，这是啊三大男高音，不是四大男高音，这三个公的他要求偶啊，不是觅食。虫声唧唧，如助鱼之叹息啊，就好像这些虫在那边唧唧唧唧叫，真的是唧唧叫。各位如果有兴趣可以去听。晚上听不到，你白天听哈，那个这个蟋蟀在叫那个叽叽叽叽的声音哈，所以古代的人把那个蟋蟀叫什么叫蹴之啊，就是因为蟋蟀它会跑到那个床底下，以前我们家里就有床底下叫，晚上要半夜三更还要把灯打开，把那个把蟋蟀给赶出去啊，黑色的蟋蟀啊，那个那另外一个就是那蟋蟀在那个织布机底下晚上在那边叽叽叽叽叫，你睡觉它还在叫，就是要叫那些女人劳动。啊、不要睡懒觉，啊，这个虫子都没睡觉，你睡什么觉？因此叫蹴之哈。关于这个蹴之，《聊斋志异》里面还有一篇还讲，就以蹴之为名哈、啊。各位都有兴趣的话，可以去看看。啊，以上跟各位分享《秋声赋》哈，《秋声赋》讲的其实就是这些，那个风吹哈、啊、叶动互相拍击的声音，还有这个风声咻咻潇洒潇洒这种声音，就是这样啊。那他只是那个欧阳修的文笔非常的好，他可以把这样我们司空见惯的一些景色写得这样有声有色，而且还有哲学意涵。以上跟各位分享啊，今天是霜降的日子，也就是你可以适时的读的那个小品文，就是欧阳修的《秋声赋》。以上跟各位分享，谢谢。